大妈，您今年都高寿了？88。呵，真不像。那个一通用机械厂的。第一通用机械厂的。嗯，对。哦。我是那个北京市劳模。呵。啊。那是哪年当的？那个什么，1996年上的班，1959年当上的。嗯。我是铸工。嗯，故宫就是那个铁水的，哦，倒铁水的那个柱啊，那个柱，我是那个是那种那个工种，那工种挺累的。累，我现在不是就是一身的病，两条腿不是就是老蹲着拉那个凉沙子嘛，啊，这两条腿就跟那个你瞅见街上那大罗圈腿子吧，我坐了，我换了俩关节，换了10年多了，还行。故宫。这个女同志多吗？没有，就我一个。就我一个。我当时觉得那是个男性的工种。都是男性，我还得倒铁水呢。嗯。还得端着小包。哦。端着大包，俩人抬着。对，那不是使那沙子拖那模子吗？哦。那我一小眼，您瞅那滴漏什么的。哦。滴漏那个什么上头用的这个管子了，什么那 TY， 您知道 TY 吗？那楼上早先不都用那个吗？现在先进了，都是从我们那儿倒的，那是。哦。就是那种工种。哦。就是就跟办事处登记去，就给找到那儿了。哦、分到那儿了。啊，分到那儿了。嗯。一开始就跟德胜门这儿，就那个德胜桥。哦。一下坡，您路西的，您是那个，建都铁工厂，我们是建都，哦、后来跟一通用。挪到沙河去了。哦，您在沙河那边上班啊？在63年就走了。哎呦，生完那小子刚七个月就走了，就是还没有车那时候。那您天天那么跑多累？一个钟头一趟，早起5点多钟就走，等到晚上回来，你看那末班车8点半，再从沙河到家就得小10点了，孩子根本就见不着面。哎呦。哎呦，那太辛苦了。嗯，太辛苦。说还没有宿舍呢。嗯，有宿舍也不行，我母亲一人带着4个孩子。嗯，那也不行了。可是我回来也不行，除了礼拜天休息，在家能什么？那时候不就我一女的？就是。我是不是评奖嘛？一季度评一回，我老是那先进生产者。嗯。啊。自己那个。脱模子。做模就是一套工具都是他自己来交火，然后上那个炼钢炉那块儿自己去端铁水，自己浇铸，哦，然后完了自己清沙弄出来，这整个一套就是他一个人完成的，对，真不容易，能干就是能干。那会儿工资是不是也很？你才多少钱呢？工资才三十多块钱，我退休才。我退休才拿41块钱，34块钱，那么累才拿34。对，那是什么工？就是叫一级工、二级工，还是按什么分的？那会儿他没级，那会儿还没级呢。我们没有级，全都是一样。后来反正他们住宫里，后来才开始评级。我参加工作，我们俩一单位。一个哦，我们是才车工。哦，车工要相对的轻省一点。也算不一样，它不像铸工那么辛苦，热，蹲着。你像那个铁水包50斤呢，一小包，就这么点那个，从那个跟咱们那个高压锅似的那么一东西，一个板。炼钢炉那儿去把那钢水，铁水倒到里头，然后回来浇铸自己这个，你浇铸多少，你得端多少，来回几件啊？那一包50斤，几件，哎呦。嗯，机件也没有多少钱，那会儿二分，超一个二分，哦，超一个二分，对，就是，嗯，是55退吗？不是48退的，哦，48退的，那是不是也是因为这个工种？工种不是，就是因为孩子接班去，哦，那年有时候接班去，哦，那个年代接班的特别的多，哦，就是因为这个，82年，退休回来没多少钱，41块钱，退休费那会儿，挣63.6块。基本工资63.6块，再一刨去你这个钱，75%给，后来又给加了这个劳模的，又给加了一个80%的退休。嗯，就是按原来上班的时间工资的80%。这么多年了，给您涨了多少了呀？现在涨了
500-5000多了吧？五千多，差点5500，还行。哦，满意。嗯，这就熬出来了。嗯，熬出来了。这就是大妈住的小院，透着浓浓的京味儿。胡同中的小四合院。